谢谢他，这个木头。太专车来台中，美甲师的身中。老公特别送给你，谢谢。亲爱的老婆，今天是一个特别日子，感谢上天的安排让我遇见了你。虽然我们平常呢喜欢斗嘴，互相折磨对方，但其实我想说的是，但我想说的是，我心里面一直有你。那我也希望说这段缘分能够持续下去，有我你不用担心，我爱你。Happy birthday！ 谢谢谢他，这个木头有感动吗？对吧？有点吓到。你要有钱花，再私讯给我哦。